嗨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雨骑或者玩泥巴的经历，还有被洒水车支配的那种恐惧。洗车对于我来说是一个很放松、很解压的过程。看着我的爱车从灰蒙蒙到几乎崭新，会让我感到非常的愉悦。今天让我们来洗小伙伴的2台车，看看我们准备了哪些工具。首先最重要的2种清洗剂，车身清洗剂和去油的。这瓶粉色的 Markov 中性清洗剂，相信在车友心目中是比较知名的，有很多车队也在使用。一升非浓缩的包装已经用了将近1年，目前看已经见底了。Markov 的价格相较其他品牌来说还是有些贵的，一升大概需要100多块，所以我选择了汽车用品的美光清洗剂，打算之后替换来试试。汽车用品的价格相较自行车用品来说，价格会实惠很多，将近2升的浓缩大桶包装也只要159块。链条清洗剂同样也是来自 Markov 的500毫升瓶装，我灌在喷壶里面方便喷洒使用。这个链条清洗剂相对来说就会耐用很多，用了将近1年，还有半瓶左右。在选购清洗剂的时候可以选择中性的，这样既不会损害自行车部件，也不会伤害到我们的皮肤，不戴手套洗也不会有什么问题。清洗工具部分，我们准备了无线充电洗车水枪、水桶、抹布，还有刷子。充电水枪配备的有可调节喷头、锂电池和 PA 壶，在充满电的情况下能够洗2台自行车。喷头提供了0度到40度的扇形喷洒，还有花洒和泡沫共6种不同的喷洒方式，使用起来非常过瘾。PA 壶在灌入清洗剂后，配合水枪可以喷洒出浓密的泡沫，组合在一起就是这个样子。水桶呢，这次使用的是个折叠水桶，除非你真的需要折叠空间，不然还是选择正常一点的水桶比较好。比如说我们喝完的农夫山泉桶装水就可以直接拿来用，方便提起，它容量还很大。刷子我用了一个2用链条刷，一头可以用来清洁飞轮和牙盘，另一头可以用来清洁链条。当然你也可以使用废弃的牙刷来清洁。接下来让我们上架洗车。好的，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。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可以给我们投币、点赞、转发，这会对我们有非常大的帮助。让我们下期再见。